据中国海警消息，8月23日，中国海警2502舰艇编队在我钓鱼岛领海内巡航。中国海警在公告中称，这是中国海警依法开展的维权巡航活动。其中，公告指出是在领海内巡航，这意味着中国海警舰艇编队的巡航区域已经深入到钓鱼岛12海里的领海基线内，是中国捍卫国家领土完整与主权利益的正当举措。目前，中国海警船会不定期在钓鱼岛海域内展开巡航执法活动，这意味着中国海警巡航钓鱼岛已经趋于常态化。由于历史因素，日本长期以来觊觎钓鱼岛的主权，企图将其国有化。中国和日本围绕钓鱼岛主权的争端可以追溯到1603年，当时在经历中日甲午战争后，战败的清朝政府与日本签署了丧权辱国的马关条约。条约中的部分内容规定，中国割让台湾及其附属岛屿给日本，钓鱼岛也被其占领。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开罗宣言和波茨坦公告对日本的领土界限进行了明确的规定，主权仅限于本州、北海道、九州4国。根据国际条款规定，钓鱼岛不属于日本领土，中国对其拥有绝对控制权，但受美国的支持和怂恿，日本妄想改变2战后构建的国际秩序，将钓鱼岛、南千岛群岛占为己有。面对日本政府日益膨胀的野心，中国海警加强对钓鱼岛的巡航力度，以此宣示主权。但在日本拒不承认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属于中国领土的前提下，中日围绕钓鱼岛产生的争端被无限放大。比如在8月18日凌晨，日本2艘渔船在日本海保巡视船的保卫下，妄想进入中国钓鱼岛领海。当时4艘中国海警船组成的编队正在钓鱼岛领海内展开巡航执法活动，双方舰船进行了激烈交锋。期间，日本船只不肯离开相关海域，企图闯入钓鱼岛12海里领海内，对峙持续时间长达72小时。需要指出的是，中国海警真正意义上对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展开巡航，是在2012年。当时，日本政府宣布购买中国钓鱼岛及其附属小岛，实施所谓国有化。对此，中方向日本政府提出强烈反对和严正交涉，持续在钓鱼岛海域展开例行维权执法活动，旨在捍卫我国的领土完整，维护海洋权益。这些巡航执法活动也体现出中国维权的坚定决心。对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展开常态化巡航，是中方维护核心利益不被侵犯的一种方式。而另一条途径就是立法维权。早在2021年1月22日，中国第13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第25次会议就通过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海警法》。法案自2021年2月1日起正式实施，它规范和保障海警机构履行职责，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和海洋权益。海警法共有11章84条，其中一项条例规定，中国海警享有优先开火权，实施前提是遭到域外船只骚扰或遇到重大危险事故。2023年5月15日，中国海警局还公布了第1号令。根据该令，中国海警将有权对在中国领海基线内的毗连区、专属经济区、大陆架以及其他管辖海域内从事非法活动的外国人和外国船舶实施逮捕、扣押、没收等措施，并依法追究其刑事责任等。除此之外，海警1号令的生效将有效约束美国等域外势力在中国周边海域进行的所谓航行自由活动以及军事演习等挑衅行为。可以预见的是，未来中国为维护海洋权益将出台更多配套的法律文件，不断完善中国的法律体系。